如果说你活得够长的话，这一辈子会经过三次灾难型的大地震。那九二一算是一次，这次算是一次。不过这次还算是啊，它的这个位置啊，还有这个时间的关系，那台湾的伤亡并不算是太大。那也就是说，活得够久的话，可能还有下一次。当然，戴立刚这个讲法非常非常的惊人，但确实是哦，保持警戒心，因为能量到此刻为止释放的还远远不够。我问一下委员哦，那当然，第一个我们关注我们的像这个科学园区啊，像台积电啊，今天这个建厂的工地就全面停工。那还有一个啊，在两岸紧张的此刻，那我们有6架F-16哦，还有这个2架F-5受损。说是机身的漆面刮伤轻微受损哦，但是张元廷将军讲，对于战机来讲，在空中那个压力，随便一个刮伤真的是不能掉以轻心啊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就包括我们看到大陆也有感觉啊，大陆发布了海上橙色警报，上海的网友刚刚留言嘛，上海今天高楼也晃得蛮厉害的。好，大陆部分的铁路路线封锁，然后也影响到了冲绳啊，还有宫古岛，那出现了这个局部的一些海啸。那当然，今天大家讨论最多。说的就是，那我的国家警报呢，就开始有点生气，你知道？虽然天佑台湾，今天还好，伤亡并不大，但是大家气象署的解释是说，第一时间预估规模偏低，所以一开始呢预判桃园市、新北市、台北市、基隆市、高雄、桃园、屏东、九如未达四级，所以没有发布哦。那我在想，当然后面公布的落差蛮大的。我们这个预判是一个什么样的机制？这个落差这么大，到此刻为止，我们从九二一走到现在，走了25年，我们的这个预警系统有同样的进步吗？我觉得中央气象署要气象局改成气象署，官更大了，能力更差了。这话怎么说呢？我就很奇怪啊，你以为真？这个他的预判是说还地震还没发生以后他去预测吗？不是，他是地震以后发生的时候他到底规模多大？规模大的时候要发警报，规模小不要发警报。那我说为什么要痛骂他一顿呢？他比桃园这个机场捷运还要差。我们台湾哦，桃园机场捷运有自己的地震侦测系统。台北捷运也有自己的地震侦测，高铁也有，对，高铁也有，听说台积电也有。好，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啊，桃园机场捷运的地震侦测系统一发生的时候，马上全线停驶，对，立刻停嘛。对，如果没有自己的，要靠它，那还得了？对，没有靠中央气象署、欸，中央气象署你是拿预算干这个，人家桃园那个还是兼差的、欸。你专业还输给监察，你怎么交代？而且你花了这么庞大的钱去建立这个地震的这个系统啊，还输给人家那种哦，那种说带便当来上班的，不客气一点是这样子啦。就人家全线停驶，不是接到你的命令哦，没有、哦。好，那我们就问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人家只是靠机器就能够做出判断？那你是什么？你是太大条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上一次因为发错信息，假的不敢发，花又不花你的钱？我跟各位哈，发警报的钱不花政府的钱，花谁？花我们的钱，因为我们每一年哦，这个发照给这些电信公司都有说，国家紧急警报的时候，钱由他们自己吸收，然后他们把它分摊到我们所有人的费用里面去。所以你每一个人交的费用里面都有准备金要做这方面的。那你告诉我们说，我判断不太大，那为什么机场捷运判断很大？对啊，是啊，我觉得误差值也太大了吧。他靠机器判断哦，那这个哈、哦，也许你不太会怪他，因为你在办公室或在家里面没有什么太大灾害。这一次的震度哦，跟土耳其一样，土耳其产生很大的灾害。我们台湾哦，天佑台湾，这一次没有很大的灾情，除了花莲以外。可是有哪些人需要这个你中央气象局给他的紧急的手机警告呢？警报谁需要？我们先在问题，谁最需要？因为地震发生有两款事情哦，只要早5秒到10秒就够了。第一种情形是什么？正在开车的，尤其是那种刹不住车的，紧急刹不住车的，或大货柜车或连结车。为什么他刹不住车？因为他太重了，对，他不像我们小轿车那么容易刹。
在行进中的时候，他根本感觉不到地震，你必须面对这个客观的事实，他要花很长的时间才能感觉到地震的发生。对，所以如果他手机一响，他马上赶快刹车，马上停车，马上人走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没事啊。那我不得不告诉大家，花莲就是有一部货柜车啊，对，他完全不知道地震啊，嗯，往前开啊，对啊，地震停了以后，山上石头下来就把他砸死在当场了、啊，你要怎么算账？对，因为你不可能叫每一个车子上面都有地震侦测系统吧？对，所以你手机就是很重要。对，真的很重要。你今天比如说我们这次是60秒，嗯，注意到这次地震是60秒，嗯，60秒的时候，你前10秒就要发警报了。对，你一发警报，他刹车。我们不是讲是什么几秒到几秒跑几公里吗？几秒到去刹车吗？我们轿车在10秒钟很容易刹，那个大货柜车很难呢、欸。那还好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如果在当时能够马上很快的刹车，地震差不多结束了、啊。对，他赶快逃啊！地震结束要那个大石头才掉下来的、啊。嗯。所以你说这个重不重要？那第一件事情。所以任何个运动中的物体，汽车啦、摩托车啦，什么东西、哦、都要靠政府告诉他地震来了。对。第二个，家庭主妇，地震最怕火灾，很多人不是被地震压死，是被火烧死的。正在煮饭啊，或者弄什么东西啊，或者刚好哎忙别的，那个在烧，你给他一个警告的话，他有时间对马上关瓦斯炉。对。这个就是需要你通知啊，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中央气象署实在太混了、啊。因为地震这个事情就是这样啊，确实它在科学上没有办法做精准判断，但是你宁可用更严谨的标准去，比方说这个地震哈，你若发了，但是后来发现哦没什么，大家也不会怪你嘛哈，大家哦地震响了哦，但是没事，还好没事，但是这么大你没发。大家就觉得你莫名其妙，对不对？你不够专业。他判断认为规模不大。对，所以这个是你震60秒，人家桃园机场捷运在第20秒就全部发出停车的警告来，全线停车哎。所以为什么捷运可以，但是我们的专业地震测报中心不行，国家警报不行。他换了60秒以后，他还不发耶。对，余震。再大也不发、啊，那干脆以后大家警报联动、那個。对、啊，刚才那个戴立刚讲的有点专业哈，我稍微简单解释给大家，借我手机做、嗯。因为我地球科学那里也不差啊，理工男，我地球那里不差。我们台湾哦，这个土地哦，本来是大陆架，什么叫大陆架？就是中国大陆的土地，可是它是在海底的部分，斜斜到海底的部分。然后这个我们旁边呢。有一个什么海底板块，叫做菲律宾海底板块，海底板块的密度比较高，陆地板块密度比较低，所以同样是在那个岩浆上面，可是我们同样在岩浆上面，它会沉下去是变海底，我们它比较重，我们比较轻，所以我们浮在上面，可是同样都是在岩浆上面，结果呢，因为岩浆流动的关系，使得这个本来是结合的这样的一个板块了。这样的板块，它会一直往底下转，往底下切下去，一切下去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大陆架就浮上来，所以600万年前浮出来，我们叫台湾岛，是这样上来的。然后这个浮的过程，那挤压的过程会发生什么现象呢？第一个现象就是从海底里面的这个土地啊，会挤下来，中间就会出现山脉，因为受压力哈，就像那个受压力哈。嘣就鼓起来，就是中央山脉，就这样鼓起来。第二个现象，本来在海底里面这个板块哈没有裂痕，可是因为一挤压的时候哈，就像那个木头或者石头受压哈，中间就会产生裂痕，那个我们就叫什么？叫断层。断层，对，就叫断层。然后麻烦的就是说，现在哈菲律宾板块还是以一定的速度在往下挤，对，可是平常是你不会有感觉。因为它挤的时候，它岩石也是软软的哦。我当软软当然讲有点过度啊，但是基本上比钢铁软很多。它会受压，它基本上会受压，有点皱褶，所以你会感觉到中央山脉玉山呐、啊、一直在往上升啊。可是呢，它压的时候，石头像一个比较
硬的软物啊，压到一定程度，哦，对，就砰，对，压到程度哈，你一压压压，急到程度会稍微弹一下，可是这么大块的土地稍微弹一下，你在地面上就是几级的大地震啦，是这样产生了。那如果说，万一说你的那个断层原来的被挤裂开的断层，什么三角断层、车龙浦断层哦，啊，被挤的东西哦，那个地方的已经裂开了，对，裂开的话，裂开了，而且那线是斜斜的，对，上面的可能就下去了，所以那这样子会变成什么更大的地震就产生了，啊，它主要的产生原因是这样，可是我们必须要与地共存，这没办法的事啊，对，哦，日本也是这样子。日本他们为什么地震有时候比台湾还多啊？因为它不是两块板块相挤的，它是四个板块相挤的，菲律宾板块、太平洋板块，然后北美板块，再加上这个欧亚板块一起挤，所以它的地震比我们多。但是地震最重要的无法预测，但是你可以预备。为什么九二一会比较严重？因为九二一发生的震央刚好就在车龙浦断在陆地上，而且附近都是比较乡村地区，要求盖房子的标准比较低，盖房子的标准要防震系数解释给大家听好，就是说像我们以晶圆厂 为理由，我们的岩盘上面是 泥土，就是比较软的泥土，底下是岩盘很硬的地方，然后晶圆厂在盖什么，把所有的桩全部打到岩盘，而且打得很深，所有的建筑结构在上面，很少有房子，除了台北市房子、台中市有这样要求，高雄好像有没有这样要求？好像也有了。那大部分其他地方因为成本很高，哦，你这样要求老百姓的建筑成本可能负担不起。所以当你房子如果没有压在岩盘上面，是在泥土上面，地震一来的话，泥土就会松动。泥土一松动的话，整个房子很容易倒。所以为什么南投会这么严重？因为没有人在山上盖房子还要打到岩盘呐，没有，因为成本太高，房子没那么高嘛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说，房子的抗震结构以前是没有要求的，不像九二一后台北市盖的房子一定要六级抗六级地震，对，那这一次五级啊，阿弥陀佛。但上次九二一这个震央是在陆地嘛，这次震央在海里面嘛，对对对，所以相对的震度对台北市比较低啊，所以最高是五级弱。可是平均大概在四级左右啦，对，所以当然有时候有点运气成分了哈，所以做好这个防台准备很重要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